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金阳。昨天玩手机的时候，无意中看见一条狗，它那名字叫马犬。人家训练的特别的灵敏、机灵，什么动作都会，就跟家养大金毛一样，特别的温顺听话。今天呢，是我们有个集市，看那里边有没有这种马犬狗，咱过去看看，走。你看弄多了吧？小鹿狗，长不大，体型小，挺可爱的小狗。梳这个绳，拴那个绳咋回事？这是血统狗。哦，标记。对，黑脸、黑胸、黑肛门，4条腿黑脸。哦。掀开尾巴，肛门都是黑的。能拿出来看看吗？没问题。拿出来看。有兴奋度。兴奋度高。看看怎么样？血统狗，2个多月，长这么大，抱着有30斤左右。这个有血统的能卖多少钱呢？这700，小700不卖，够价。最低700，对，最低够价。看头一样的，兴奋度多高？700块钱。狗1500，黑狗都要1500。多少多？这买全。血统狗。我不都有随便挑个怎么？俩都有。公羊。坐，我这，我这，限制好的，那就是那。这个不敢摸，这个家一咬，这个咬，鸡毛能摸，去了你都不摸。来你，来下，走里，好走里，好走里，来，下，走里，好，摇着，好我下，来立，来下。好，真听话。这是啥品种了？马圈，也是马圈。训练的可以啊，叫干啥干啥。线条也可以，走，定。后天2到了，俩够呛，还得给到溜啊！人家叫我是面前磨，我是只跟那刺烧的。卖多少钱了？32钱。这狗是小体狗，是那边那狗配的，长大了也就是跟那个母狗差不多。站起，
反正你也实心养吧，现在给大家这两窝都是300块钱一个，养哪个？都是300块钱一个，少了不卖，300块钱一个。记得了。也不能说都两窝可能2窝现在，那个锅你现在我这啊，都2窝，都2窝。下来都是小母狗，这马犬属于爆红色，那边还有一个属于枣红色，都是有血统的狗。这2个狗都有证书呢，还。你拿个报纸啥的，你给它指挥，你让它坐、站、咬、叫，它都会，特别聪明。坐。起。啊，只能让他坐。坐。这狗我相中了，这叫枣红马犬。这个可惜老板不卖，只为了那个让它配种用的。来，站，再叫，看看，特别听话这个。到1年半，这个不错啊，就是有点太遗憾了，人老板不卖。好说歹说，人家也不卖，说只有小狗，刚下了7个小狗，那个也就用它配的种。想要的话，就是要个小狗，但是我还是相中这个，不愿意从小养那个小狗，因为那个小狗回家训练什么的，不如人家那个拿回去就能让它逗着玩。好了，这个集有点遗憾。好不容易相中一个狗，人家不卖，就这样吧。下个集咱们再见，拜拜。